浓油赤酱，把肉肥而不腻，椰子蘸汁加馒头，幸福的冒泡啊！要说把肉啊，是我们济宁山东老家的特色菜。今天呢，我给你来个1:1的还原。五花肉切大片，宽度1厘米，过加凉水焯，加料酒去腥。好，焯好捞出，热锅凉油，大料煸香。葱姜蒜子下肉，煎出油脂，下肉糖色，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一瓶啤酒，啤酒不够水来凑，加点开水没过肉就可以了。大火烧开，小火焖45分钟。哎呀，你看这肉颤颤巍巍。走，咱们呀给它调口，一瓶盖盐。哎呀，这把肉做好了，我早就按捺不住了。这个肉啊一定加馒头，干了吧。走，来看两块肉，椰子带汁儿，这么往里一放，哎，妈呀，受不了了，太香了！